大致这样吧。那我们讲很多讲，这个是方位的问题，方位的问题。那根本的问题是像这一种，这一种是根本的问题，根本你要去练。你这样出来，这还是方位的问题。但我不动手，我这样就是根本的问题。这种是比较根部的问题。所以你懒灾当边的话，这个都是根部问题。所以你们今天练一个这个叫做侧靠，侧边靠。侧边靠你就可以练什么？练你这个胯在移动的时候，是不是能够把筋贯穿到你的肩膀对的？这样去练，这样练。所以你要找一个人，这样去练。好，那压着，我没有改变的情况会是这样。看得懂吗？就是要我没有改变它对我的风阻，然后就硬要上，你用再大的腿也没用，没有用的。所以你要懂得这个，稍微学一下，学一下，你看改变它，就出去了，这个逆缠顺缠也可以，所以你要看它的那个角度啊，对吧？把它稍微改变一下，也就出去，往下切也可以。要下切，也可以，往上打也可以，一直往上打，都可以哦。再看一遍啊，当然逆缠打，再来顺缠，再来往下切，再来往上打，都 OK 的。